三天不吃两天早早的，又奔着人家来要奶油。选个停狗位先停下狗，待着啊，给你要奶油。不给我两份宝奶油吗？好，谢谢。好嘞，谢谢。啥玩意儿？看小孩呢？又扎人便利店里去，慢点。这个要不要？再要一个烤全腿，我四块七付了哈。一个便利店不够，又来一个。出新品了，这个行吗？这个行不行？这个也行。这个行不行？小甜点，这可以哈。要不要？每一样一个。要一个这个可乐圈，64.4是吧？付过去了。走了，回家找哈喽去了。买回来了，一个肉卷，一个三明治，一个新品烧鸡饭，一个泡芙，一个大鸡排饭，两个肉肠，一个大鸡腿，还有狗奶油。别喝我咖啡呀，装备咖啡的，喝了嘎了吗？处理一下子开饭啊。煮点虾，加蔬菜，去油去盐，整好了，长这样。再做两份小蛋糕，再整一个酸奶，卷头套，干饭，干饭。今天是好看的玉桂狗，狗头配狗头，吃饭不用愁。来吃吧，还挺有规矩的。不让吃就不吃，让吃就吃。你亏点儿的，哎呀妈，这个是让吃也不吃。看似俩人吃饭，实际上这一盆几乎都是让臭屁股吃的。今天打疫苗，大夫说最近有没有什么身体异常？我说就是更能吃了，铁秋膘呢在这儿，能吃能拉是这个品种的特性。Hello， 最近食欲让臭屁股带的有点好了，就是进 Q 者 Q 了。本来摆盘挺好看的，整得贼乱贼乱的才能吃。哎呀，他真是。Hello 又走了，又剩他自己了。两份饭，一份三明治，还有一堆肉，天天就是热屁股，一会儿还得吃点甜点。来，甜点。臭屁股嘴叉子真大呀，真肉啊。哈喽，臭屁股清盘了。哈喽才开始吃，他能吃了，不用你打扫。快点的吧，他一会儿又被网暴了。他是不吃那个玩意儿，他就甜甜奶油。那最后一站，整酸奶。我啥整啥呀，把我整没吃饱了，就像个煤气罐子在那发傻。哎呀妈，看这肚子，哎呀妈呀，好像个海象。